Hello， 哇，嘿，好久都没有做直播了。这个直播突然让我想起来，就是我第一次就是入这个行业，就是刚开始第一次参加节目的时候，就是从直播开始的。然后那个时候我还就真的完全不会说话，不知道打开直播要说什么，就一个劲的猛唱歌，然后唱几个小时。然后今天就是又再次以这样的形式跟大家见面，觉得特别亲切开心。然后首先要谢谢夏公子为我许了心愿，然后可以让我有机会跟大家在这里见面。然后也谢谢所有的旋风们一直在为我送心跳，然后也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撑腰。然后呢，今天我们就先来聊一下我参加了第一次公演的感受啊。开始了，其实第一次公演的话，就是觉得跟大家，第一次这样子短时间内磨合，然后短时间内跟一群可能不是那么熟悉的人一起合作一个舞台，然后所以这个过程中，我的心路就是起起伏伏。跌跌宕宕，然后每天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拿这首歌觉得还蛮适合我的，然后再渐渐的就开始找不到感觉，找不到心动的感觉，然后又开始迷茫，就是一直在反复的出现新的问题，克服新的困难。不过嘛，上了生活这条贼船，我就得做一个快乐的海盗，所以就是在这个过程中，虽然有很多的艰难，然后最后还是呈现了我觉得自己比较满意的舞台。你们不说话，你们一直在这里送什么鼓掌这那的。然后呢，然后公演过程中，其实就是我觉得我们也没有发生什么特别多好玩的事儿，就是一群女孩子叽叽喳喳。嘚巴巴，对，每天就是这样子。然后我觉得我其实更多的是沉浸在那种紧张中无法自拔，然后每天就是练习，然后在汗流浃背和心跳加速中度过的这十天不到的时间吧。胖了吗？你们这一上来问这种问题不合适啊。你们觉得我胖了吗？看起来上镜的时候，我觉得我自我感觉还比较良好。然后其实第一次公演，就是我觉得可能歌曲上不是一个特别大的突破，因为这个舞台说实话在这么多很炸的舞蹈中，它不算一个特别难的特别复杂的舞蹈，然后包括唱歌也是，那个音域也是比较窄的，然后一直也是在我比较舒服的音区，所以在表演上我觉得我倒是没有太多很大的突破，但我觉得最大的一个突破是在这个准备的过程中不断的去寻找自己，还有包括跟就是不熟悉的队友之间的磨合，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就是人与人之间的磨合。因为3个女人一台戏，我们这6、7个女孩子简直了，每天就很多事儿。然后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最重要的就是调节自己，然后相互调节这样子。对，我们来多聊聊天啊，你们就说一些唱歌好听这那，也不跟我聊天。酒窝绝了，这样其实应该很清楚能看到3个酒窝吧？能看到吗？磨皮给我这个磨没了。1、2、3，这3个。然后这一次就是大家想要的心愿就是让我唱歌嘛，真的是你们下次想一个稍微新奇一点的心愿啊。这个心愿比较无聊。我现在能唱吗？我现在应该可以唱，但是我其实就是我今天有准备一个就是我觉得比较有意义的歌，这个歌待会儿再唱吧。所以现在我看看你们有没有什么特别想听我唱的，然后我可以你们点歌我来唱。我看到了爱笑的眼睛，其实爱笑的眼睛啊，也是那个舞台对我来说也是一次特别大的突破。其实我在高中的时候就尝试过一次钢琴弹唱，完了那次呢就垮了。那次我在台上唱的是 Over the Rainbow 这首歌，然后
有一个很高的音 somewhere， 然后那个 where 的时候就破音了。你知道在那个时候，因为年纪还比较小嘛，然后台下很多人，然后你自己突然破音的时候，下面隐隐约约听到一点。之后才第一次勇敢的重新尝试去在舞台上钢琴弹唱。好了，不说这么多了，我稍微唱一下吧，《爱笑的眼睛》啊。离开你，我才发现自己那爱笑的眼睛，流过泪，像躲不过的暴风雨，淋湿的昨天忘记。离开你，我才找回自己那爱笑的眼睛。再见爱情，我一定让自己坚定。哎呀，然后我又唱的都是一些大家都听过的歌啊。孤城我唱好多遍了，还听孤城啊？行吧，那就小小的孤城一下，稍微唱短一点，不然大家烦了。何惧心事上，这心思也忙也荒凉，唯有慌却不肯原谅，怎料却既往。还有什么？想见你啊，对，这个电视剧因为我自己也看了，然后也是蛮上头的，可以给大家唱一下。唱哪个？就唱那个主题曲啦。想见你，只想见你，未来过去，我只想见你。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人海里相依，用尽了逻辑心机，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一句我愿意？唱了好多首啊这一次都唱完了，下次你们不给我送心愿，不让我那个啥了，就都不送心跳，我下次见不到你们了。那都已经唱挺多啦，那我就现在来唱最后一首，就唱一个就是我就是想好了觉得挺有意义的一首歌。其实这首歌是玄风1周岁的时候我在微博上发的一首歌，然后因为今年玄风的生日的时候我已经入营了，所以就没有来得及给大家录视频，也没有来得及给他准备这个周年的礼物，然后觉得有点可惜，刚好趁这个机会呢，我再重新来唱这首歌。4年前抱着一个吉他在寝室里面唱的这首《不完美小孩》我不完美的梦，你陪着我想，不完美的勇气，你说更勇敢。我不完美的泪，你笑着擦干，不完美的歌你都会唱。我不完美心事，你全放在心上，这不完美的我，你总当作宝贝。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但却最美。这首歌还蛮勾起回忆的，因为我觉得虽然来到创造营是我重新一个新的起点，新的开始，但是其实一路来觉得一眨眼间就过去了4年，然后有很多旋风其实也一直在陪伴着我，然后4年来中途我自己想放弃都很多次，但是你们都一直没有放弃我，所以很感谢你们一直陪在我身边。也是因为有的时候自己心态崩了的时候，其实也是看看自己的私信啊什么的，然后看看你们鼓励我的话，我可能就重新找到自信，然后重新坚持了下来。所以这4年过去没有你们我肯定是不会走到今天，所以真的很谢谢旋风们一直以来的陪伴。对，然后接下来
点东西，让你们再给我继续送心跳，下一次直播的时候再唱，对吧？给中高考生祝福。其实对哦，其实还早吧，6月7号8号应该是啊，其实也不早了，很快了。其实我自己中考高考的过程，我觉得是非常记忆犹新的。我觉得特别是在我中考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还有体考，然后体考嘛，就是一般都是得拿满分，不然就很亏。然后我当时就很不幸，就是在冬天的时候崴了脚，然后一崴还给骨折了。然后那会儿其实我体育还挺好的，然后就是因为就骨折了，没办法，必须得打石膏，就没有时间练习，然后就很担心，当时觉得我可能要因为体考影响我的分数了。但是最后其实奇迹真的是会发生的。然后我当时其实石膏只打了1个月，那会儿一般石膏不是伤筋动骨100天嘛，3个月。然后但是我1个月就开始重新练习，然后本来觉得练习应该也跑不回原来的成绩了，但是我还是不仅跑回了原来成绩，还跑得比之前还快。然后那个立定跳远也是一开始只能跳1.6米，然后我不知道是怎么了，脚好了之后，一下就能跳1.9米了。然后最后考的时候也是考得蛮好，最后也是就拿了满分。然后在高考的时候也是出现挺相似的事情，就是会考英语听力嘛，那会儿英语听力也是必须得考满分的这么一个项目，不考满分就很亏。然后那会儿我又是遇上了自己生病了，然后那个状态特别不好，然后就已经不抱希望，但是就是在准备的过程中还是不断的去尽全力吧。然后在最后考试的时候，其实我基本上都是趴在桌子上去听那个听力的，然后最后但还是拿了满分。就是我想告诉大家，就是说在中考高考这个过程中，肯定会发生很多意想不到的意外啊、困难啊，还有一些就是自己觉得难以克服的事情，但是可能你真的不知道，你的一点点的努力就会让你自己产生奇迹。所以我希望就是面临中高考的同学们一定要好好加油，冲呀！明天就要开学了，那好呀，那不然天天待家里多无聊呢。下次吃播，要是同意的话，我也是可以的。我还挺喜欢做吃播的。我吃的多嘛，其实因为我吃的还是挺多的，但是因为我们这边就是饮食比较健康，就是可能会有比较合理的搭配，所以其实我们就是吃的比较饱的话，也不会太胖的。下次安排火锅呀，嘿嘿。说的很有道理，我也很想，但是吧，毕竟就是要给大家呈现一个最好的状态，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还是稍微忍一忍。有什么分享没看到？给你学霸的欧气。我觉得其实大家千万不要相信欧气这个事情，因为我觉得上舞台跟考试是一样的，就是你平常准备到100%，你上台跟上考场可能都是只能发挥出80%、70%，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因为你会紧张嘛。然后所以我觉得你平常就一定要把自己准备到200%，你上台或者上考场的时候才会发挥得非常稳定。所以大家就是千万不要相信运气这种东西，就是要把自己一切都准备好，然后给自己最充足的底气，然后就可以考好啦。然后接下来呢，其实在营里也生活了一段时间了，也想给大家分享我在营里的生活的小日常。其实我平常应该喜欢我很久的旋风都知道，我是一个不太爱看书的人。因为我是一个比较狮子座嘛，很急躁，然后性子非常的火，非常的急，所以我特别不喜欢静下来画画呀、看书这种事情，觉得特别无聊。然后但是进了营之后，因为每天心理压力巨大，然后各方面来的压力，然后你也无处发泄，然后就需要一个东西去平静自己的内心。然后呢，我就找到了这个方法，就是看书。我真没想到这个话会从我的嘴里说出来，这个都是我妈妈跟我说的话。当时我就心想，什么看书能让心平静？不相信。
这真的是我妈跟我说过的话，我现在就同样的话从我嘴里说出来，自己很难以置信，但是是真的。就是在这个高压下，我每天晚上可能我已经工作到4、5点了，但是我回去看，就算看3、4页的书，我也会突然觉得啊，我今天的那些紧张、那些压力一下就消散了。还有里面可能一句很普通的话，但是你就会觉得，哎，刚好就对到了我今天遇到的一些困难和心里解不开的结，然后看到这些话，一下就豁然开朗。没想到我有一天会说这么，就这么，哎，感觉年纪大了吧，可能是会说这样子的话。对，书是什么？其实我最近在看的是那个《朗读者》这本书，然后我觉得真的里面还真的是讲的挺好的。然后其实它里面是分享了很多可能我高中的时候就学过的一些课文啊、故事，我就会突然发现，我高中的时候我背这些课文啊，什么比如说什么《沁园春雪》，我当时觉得好无聊，而且我也读不懂。然后那个时候老师给我分析一大堆，然后我也不明白。但是现在可能真的年纪大了，然后有一些生活的阅历之后，再去看这些文章的时候，是真的觉得会映射到自己生活中的。所以如果现在真的有高中或者初中的同学们，你们真的要相信书是真的有用的，然后背课文也真的是有用的。有趣的事情，对，我现在是在城堡。纪梵希、小豆腐，你怎么突然聊起了我的2只小猫咪？这可以聊了吧？2只猫不能聊了，应该可以的啊。因为就是，哎，说到他俩，我也是觉得挺不舍得的，因为把他俩就是孤孤单单扔在了北京，因为他们也算是在我努力的这个过程中一直在陪伴我的2个小宠物，它俩也是挺可爱，天天在我面前打架。然后完了，其实我之前有手机的情况下，我出去拍戏呀、出去赶通告，我都会家里面会安一个监控，我是可以看到他俩在干嘛的。然后现在每天看不到之后，心里就会觉得少了点什么，所以如果出去了就赶紧跟他们会合。唱 rap 一定很好听，那我觉得你们，我努力吧，我努力，好好休息，没问题，肯定会好好休息。其实我把自己照顾可好了，所以你们千万不要担心我，因为我们有的时候路途会很遥远嘛，然后我还给自己申请了一个那个飞机枕，然后每次在车上的时候也可以睡得很好，然后就即使睡觉时间不够，也会在这种间隙的时候好好休息。刚刚那2个名字是纪梵希和小豆腐是我给猫取的名字，对，挺特别的啊。要到点了，是要到点了啊！20分钟好快啊。然后反正就很开心吧，很开心可以在这里做这次直播，然后对，就这种感觉，看着你们跟我说话，就真的是觉得很亲切，感觉回到了4年前。哎，一会儿是不是要看我公演了？好好看啊！对，其实我现在其实马上要结束了嘛，但是正片马上就要来了，我们的公演也马上就要来了，所以大家就是记得去好好的看。放大你们的双眼，打开你们8倍镜，看到每一个小小的细节。其实大家就是不管是台上还是台下都非常的精彩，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看正片，好好的看我们的舞台，然后也希望大家也可以多多给我们提意见，然后这样可以让我在之后可以飞速的成长。非常感谢大家。然后那时间也确实就快到了，所以你们今天的心愿我已经完成了，但是我相信你们肯定还有很多心愿想要让我来帮你们完成，所以再次谢谢大家听我唱歌今天，然后希望大家可以继续为我送心跳，然后让我再次有机会跟你们一起聊天，一起唱歌，一起分享我在营里的小故事。那今晚的竞演就开始了，大家快去看吧，拜拜，冲呀，拜拜。